只要你给我机会，我可以更懂你。请你离开我好吗？如果我离开让你幸福，那么我走。我说我真心爱你。可我听说你对所有女人都说你是真心的。最危险的事情，其实是做你的敌人。你放过我吧！不要再避开我。 拒绝的话，我会摧毁你。